全体带上装备出去集合。是。报告。那我怎么办？寄存443，下回补上。是。出什么事儿了？俺哪知道？哎，干嘛？你哆嗦什么呀？你哪只眼睛看着我哆嗦了？紧张啊？你参加过实战没有？你参加过呀？废话。那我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吗？你放心，要真是实战，你就跟着我后边，姐罩着你。集合！同志们，刚刚接到上级紧急命令，位于基地100公里以外的0号地区发生紧急突发事件，上级要求霹雳火全体人员前往事发地点接受任务，明确了吗？明确。登记。哎，老同志，到底什么任务？不知道。那会是实战吗？不知道。飞狼怎么没来呀？不知道。都别猜了，我就知道一点：抓紧时间休息。不管任务是什么，这一次，哼，有你们受的。他说的没错，0号山区我飞过，从上往下看，崇山峻岭、原始森林、荒原、沼泽，应有尽有。别说是执行任务了，这就当是来旅游，走一圈下来也得掉一层标。有我呢，我罩着你。乐观，乐观，知不知道？向右转。费狼，终于又见到你了。雪雕，几个月没见了，你小子发福了是吧？
不止我一个，你走了之后，兄弟们平均体重都长了2斤多。飞狼看见了吧？来的全是你训练出来的兵，最好的兵。我看出来了，这次给你们任务，都得给我捡回来，知道吗？接下来呢？怎么玩？我当初是怎么玩你的，你就怎么玩他们。飞狼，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？真那么玩，你这几个月不是白忙活了？未必。这几个月，我也不是白训他们的。开始吧。各小组按原定计划开始行动。最后1分钟准备。最后1分钟准备。最后1分钟准备。这就走了？哎呀妈，这还想干啥呀？